现在安装云暖房间温控器。事先你需要拧松这里的螺丝，将86盒里面的线不分极性的接入。此时将云暖温控器扣在86。现在安装锅炉控制器。这边是温控器，接在温控器线上。这个 OT 端口，壁挂炉的是开关接的，拧松这里的螺丝。我们以 OT 形式将壁挂炉的、将温控器的线接入拧紧螺丝。温控器房间温控器的线接在这里，锅炉温控器端口的线接入 OT。这时候你需要拿出事先准备好的磁片，贴在壁挂炉的后侧，以此我们将来把它固定在壁挂炉上。我们安装好之后 ，OK， 你壁挂炉亮门的也要把它开，你开的利死。